欢迎大家来到拉风文化超范脱口秀团建的录制现场。首先有请头很圆的程序员孙刘登场。大家好，我是孙刘啊。今天我们的队叫观众投的队，希望大家等会儿投出水平好吗？谢谢大家。接下来有请波士顿顶好喜剧的主理人 Carl 登场。大家好，我是顶好喜剧的 Carl。我们的队员是来自北美各个地区的，所以说我们的队名就叫哪儿都有梗队。我们的口号就是比赛第一，友谊第二。希望大家多给我们投票，谢谢大家。接下来有请自愿全职做脱口秀的演员思琪登场。大家好，我是来自纽约拉风喜剧的思琪，也是这次超放脱口秀团建的总制作人。我们的战队呢叫做思琪都对。队长赛呢和选手赛呢我们都是第二，但是没关系，俗话说得好，笑到最后才是笑得最好，请多多支持思琪都对，谢谢大家。那么接下来让我们用最热烈的掌声有请谭林老师。谭林，媒体人、电视节目主持人，曾在北京和纽约主持过多档电视节目。他主持的纽约会客室栏目向观众展示了1700多位行业精英的风采。大家好，我是谭林。虽然这个环境对我来说非常的熟悉哈，但是我和大家一样，也是第一次参加脱口秀节目的录制，非常高兴能有机会和大家共同度过这一段欢笑的时光。谭玲姐，你真的今天穿的好像女神的感觉。真的谭玲姐，就是你对脱口秀、中文脱口秀有什么了解吗？我会看一些脱口秀，但是说实话，我觉得这个脱口秀和主持哈，其实在形式上面呢，它有某种相似之处，都是用语言表达来作为主要的工作方式。但是我觉得脱口秀呢，它是更有挑战性的一种不敢语言艺术。真的，我有20多年的这个主持经历哈，主持过不同类型的节目，那我可以非常深刻的去谈人生，可以严肃的说新闻，也可以很轻松的讲娱乐，但是我从来没有像这个舞台上的脱口秀演员一样，可以用幽默来表达严肃的主题。那这在我看来呢，是非常有挑战性的一个任务。就像英国的一位喜剧演员 Tim Vine 他说的，讲笑话是有风险的，如果失败了，你看上去像个傻子；如果成功了，你就是个天才。那今天很荣幸能够和大家共同见证天才的诞生。哇哦，谢谢谭玲姐，感谢我们3位队长和谭林老师。经过精彩的初舞台表演，3位队长和16组选手组成3支队伍，分别为观众投的队、哪儿都有梗队以及4期都队。通过几轮激烈的角逐，现在有5位选手暂时进入待定区。今天我们队里面有个小情况，大家发现没有？咱们少一个队员。谁？大迪。大迪他因为一些私人的情况呢，今天不能够参加录制。我们昨天上场的3位演员是郝源、宏宇和 Sawyer， 你们对自己昨天表现是什么感觉？我觉得还行，就是现场效果比票数看起来要好得多。对，我当时也是这么安慰他的，然后我上比他还低嘛。那Sawyer呢？你第3个出场，当时又是在我们队是落后的情况下，我非常紧张，因为主要是前2个那个效果都不是太好。你说是前2个是？都有，别动手。有点担心，就是场都会接着冷下去。然后我刚上台的时候讲了个梗还没有想，其实挺紧张的。然后
但是后来我就是说，你看效果那么差就放弃冲了，无所谓了，就这样了。我们当时在上面也是这种感觉。我们昨天的投票结果是倒数第一，屈居第三。屈居第三，对，前三还可以。而且我们还是暂时领先，然后最后一下子被他们。对0.7分的差距。0.7分的差距。但是我们赛出了风格，赛出了水平。对，我觉得我们是最强的。对。昨天我觉得全场虽然不是投票最高的，但我觉得效果最好的一定是我们的炮。对，就是我们公认的全场最佳。对，谢谢大家。然后我们还有开场的，给我们开了个非常棒的。小飞也很不容易，对。基本上这么多高分，我觉得都因为我。我们的垃圾时间，那是真垃圾。我觉得很可惜，我真的觉得很可惜。提前进入垃圾时间。作为昨天的第1名，我觉得我们是当之无愧的，赛出了风格，赛出了水平。队长说的对，队长说的对啊！而且我们昨天还有唯一的一位女生 Kaki 参赛，然后我们依然维持了第一，就说明我们的女队员有多么强。对，秒杀。OK， 下面我们要宣布你们战队的待定队员。我觉得效果还挺好的，应该有前3吧。感觉没有达到我自己的预期，也就是可能自己的内容还是不够硬呗。3。我这次来就是想能留下1、2个舞台就行了啊，所以我其实真不是太看排名，我第17大概。2。我觉得观众给的反应是在预期内的，我真的觉得重在参与。我内心里跟我说这个我已经稳了，这个可能前3吧。1。请看大屏幕。哇！哎呀！我真的虚高，这不可能，这太虚高了，这太虚高了。我没有想过，很震惊。我内心里跟我说这个我已经稳了，这个可能前3吧。我觉得小飞第1场的现场效果，我觉得还挺好的，是的，还是挺好的。没有想到投票的话会比较低。对。吉娜已经预感到了，有些预感到，对，吉娜也是一个新人。但我觉得吉娜的风格是很独特的，我觉得这真的是有些观众他可能就是接受不了，他可能喜欢比较闹一点的那种风格。我觉得真的是这个是大家审美不同嘛，对，也没有说高下。我们今天好好加油，好加油，好加油。那我也给大家简单的介绍一下今天的比赛。那今天的比赛的主题叫“救救孩子吧”。救救孩子吧！游戏规则：每队派出1名成员进行1v1v1比赛，接受观众投票，票数最高的成员为本队争取1名复活名额，其他待定选手将遗憾离开超放脱口秀团建的舞台。那我们今天的比赛就要正式开始，有请我们第1位来自观众投的队的 Funny Man Richard。这一轮我们要派出一个比较有底气的选手，最有对自己有信心的。Richard， 我们毕竟第1轮得票最高的选手，也比较熟悉纽约的观众了。现在，我相信 Richard， 你相信 Richard？ 我相信 Richard， 你相信 Richard？ 我相信 Richard， 可以吗？可以，压力不算小，但是我老婆给我上了人身保险，所以都可以。可以，好，没问题。观众投的对，加油！有请 Richard 登场。Hey, make some noise! What's going on? Good to see everyone. 我叫 Richard， 我来自加州的旧金山。没想到一下子就从旧金山来到了宇宙中心法拉盛。你们法拉盛真的是非常奢华的一个城市，我感觉有点像我们广东的3线城市。哦。解放前以前的样子。其实我还有另外一个身份，我是一个爸爸。台下有没有做父母的？好，这边，你好，您是男孩还是？哦，不好意思，我旧金山那边来，我们这边非常讲究自我认同。
所以您自我认同为父亲还是母亲？挺好，挺好，欢迎欢迎。所以其实我是真的有2个小孩，一男一女，5岁7岁，他们就是我生命中我家里非常乱的原因。我家里真的非常非常乱，就是乱到什么程度？就是我们旧金山那边有很多的小偷嘛，我都回到家我不知道是小偷来了还是我2个孩子在家。但说实话，我觉得小偷可能不会来了，因为小偷一来，他把门一打开说：“我靠，我是不是来过了？”怎么说呢？我们家玩具还有衣服到处都是，就好像一个龙卷风来过。我不知道你们知道，美国最大的2个龙卷风 Hurricane Katrina 还有 Hurricane Andrew 是以我的2个小孩命名的。没错没错。其实我觉得混乱也是孩子的常态，对不对？就物理学里面有一个热力学定律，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听过？一个封闭的系统，在不受干扰的情况下，爸爸一定会被逼疯。我2个孩子，我现在在教他们中文，我发现中文真的很博大精深，英文很长的一串词，中文1个字搞定。像我女儿小时候，屡教不改，在墙上画画，用英文跟她说，就是 Hey stop it Katrina what are you doing Hey stop it， 用中文1个字。然后我儿子在旁边，看到妹妹受罚了，想要补刀，对吧？幸灾乐祸，用英文就说 Yeah Katrina what are you doing， 用中文也很简单。但是他们2个慢慢长大了，长大了以后，其实越来越不一样。我女儿，怎么说呢？非常的聪明。然后我儿子就，委婉一点说，就是他性格特别好。就是我儿子每天在外面，就是他就总这样，像个狗。然后我女儿的话就像个正常人。就我女儿很聪明，我觉得她以后选择什么职业，科学家、工程师，随便她选。我儿子的话，我就希望他当一个好人。就有一次我给他们出了一道数学题嘛，我说英文字母表26个字母，第25个是什么字母？我女儿马上说 Y， 然后我儿子就说 B C D， 然后他听他妹妹说 Y， 他说 Hey stop asking questions。真的是太不一样了。有一次我带他们去打针，预防针，爸爸、女儿还有儿子都打了针，然后他们2个都很喜欢问问题。我女儿就说：“爸爸，你疼不疼？”然后儿子就说：“爸爸，要是把针打到我脑子里会怎么样？”我就说：“可能会影响你的智商啊，但下降空间不太多了。”然后他们2个都很喜欢观察事物。他们在吃饭的时候看到窗玻璃，然后我女儿就会发感叹说：“爸爸，现在天黑了以后，窗玻璃就变成了镜子。”然后儿子就说：“爸爸，窗玻璃，我可以用它来知道我嘴巴的味道。”然后我就说：“你知道吗？爸爸坐得这么远，已经知道你嘴巴的味道了。”我跟他们读睡前故事，我女儿她会不自觉地把手这样伸出来，然后我就会这样跟她合在一起。然后书读到一半停下来的时候，她会对我这样，我对她这样。然后我给我儿子读睡前故事，我把手伸出来，我对他这样。然后我只看看我，看看书，说：“读啊！”我觉得孩子的这个发育其实是不均衡的嘛，所以有一天儿子可能会赶上女儿，但是从现在这个角度来讲的话，我真的希望就一个女儿。我觉得你一定要生的话，就生2个女儿，如果有的选的话。我有个邻居，他先生了一个儿子，特别想要女儿，然后就去生了一对男的双胞胎。谢谢大家，我是Richard。OK， 感谢 Richard。我们还有最后一点的时间进行锁票。
谢谢大家，孩子学费就靠你们了。3、2、1，请锁票，谢谢大家。Richard 是我们硅谷脱口秀特别棒的一位父亲，也是一位特别棒的演员。对，如果我老婆也这么做就好了。哎，谭玲姐，你也有小孩是不是？对，我也正好是2个孩子，1男1女。我老大也是个男孩，老二是女孩，8岁的6岁。哦，那我会觉得，就是不同的孩子，不同的性别哈，其实他们的这个闪光点是不一样的，尤其是男孩和女孩。女孩肯定是更细腻一些，男孩呢他比较粗枝大叶，男孩本来成熟的也晚，我觉得可能在初中或者高中的阶段，你会看到一个质的一个飞跃。数一数那是多少年？感谢 Richard， 有请 Richard 到我们舞台侧面稍事休息。那我们接下来有请我们哪儿都有梗队的多数3号学生一聪。第2轮好像 Steven 上了，对，豆三也上了，对 ，Kaki 也上了，就你们俩没出力了，我们俩了，对，你们俩捡餐巾壳吧。石头剪刀布，啊，赢的人上，一聪救救孩子，一聪加油，我们整队都要进决赛，必须的 ，Let's go， 哪儿都有梗队，梗在这儿，耶！有请一聪出场。纽约的朋友们，你们好吗？说实话，我这次来录这个综艺节目特别不容易，因为我妈她很关心我，她以为我要进娱乐圈了。她走之前还特意嘱咐我说：“哎呦，这个娱乐圈水很深的，尤其是华人。”你小心别被导演潜规则了。我说妈，你担心的也太多了。我穿成这样，哪个导演这么重口味啊？真的，而且说实话，不要说潜规则了，这个节目现在的比赛规则我都没太弄懂。哎，我们叫超放脱口秀团建，昨天团才刚刚成立，今天就淘汰一堆选手。你见过哪个团建类的综艺节目一上来淘汰那么多人的？我觉得我们节目就应该改名叫《脱口秀和他越来越少的朋友们》。真的，而且超放脱口秀团建，放在哪儿呢？我过去2天就在那拼命的改稿子，我唯一一次听到“放”这个单词是刚刚导演跟我说。待会儿表演结束，记得把麦克风放在这儿。真的太不合理了，这个节目一切都不合理。说到不合理，你们有没有觉得我们生活中也有很多不合理的事情？就我的生活就有很多不合理啊。就比方我觉得华语乐坛的很多歌，他们都很不合理。我经常就是打开微信朋友圈刷一刷，就能刷到别人分享的歌曲。啊，有的时候一刷，听到哎呦毛不易的《像我这样的人》，我点开来一听，像我这样聪明的人，听起来就不太聪明的样子，好不好？你见过哪个聪明的人这么说话的？你们学校年级第1上台演讲，像我这样聪明的人，我学习也不是太认真，因为我告别了单纯，没有的好不好？我再一刷。林俊杰的学不会，总是学不，这歌我唱不上去，这歌我是真学不会。然后我最后再一刷，周杰伦的说好不哭，我点开来，发现我居然不是尊贵的绿钻会员，真的明明是说好不哭，周杰伦却让我流下了贫穷的泪水啊。真的，一切都太不合理了，而且我也不知道什么时候，所有人都开始讨论一个叫 MBTI 的东西。哎，我一开始听到这个的时候，我以为 LGBTQ 又多了什么新字母了呢。真的，
就我身边的朋友越聊越嗨，在那边说啊，我是 I 人，你是 E 人，我在旁边傻傻的看着他们，就像一个过时的 IE 浏览器呀。啊，他们一访问我，我就进入了持续的卡顿。啊，有一次他们就问我，哎，我看你这么害羞，你应该是个 I 人吧？我说那你是 I 什么人呢？我说我是I'm feeling like popular. Try and break the diamond. 啊。啥呀？所以我的 MBTI 就是王嘉尔 ，IWJR。Yeah。所以如果你们喜欢王嘉尔的话，记得把票放在这儿。谢谢大家，我是一聪。麦克风也得放在这儿。OK， 感谢一聪。那现在请大家尽快锁票。3、2、1，请锁票。很好，一聪就这样。首先你要感谢 Richard 帮你开了一个好场。爹，我给你下跪。紧张了？还好吧，也就那样。对，毕竟王嘉尔，没办法，实力在这儿。那段是啥呀？卡尔帮我改的。对不起，我承认我和王嘉尔差距还是挺大的，但是卡尔老师说你就往疯了演。因为他那个歌本来唱到 I feel like puppy love 那块儿，他本来就想停住了，但是我跟他说不能停，这里一旦停住，一旦尬住，你后面就没法讲了。所以说你一定要顶着那个劲儿把他后面半句唱完。结果你也没练呀你。我练了啊，但是怎么说呢，就是和王嘉尔有点差距吧。差的也太多了。台下王嘉尔的粉丝都懵了，我这是投还是不投啊？我变成黑粉，黑粉就是我自己。对，一聪其实是新人，就是说非常新，就是说上了才10来次台，今年第7次。我才懵了，我当时想，这个才上过5次麦的人是怎么选上了我们超放脱口秀团建的总决赛的？潜规则嘛。知道谁重口味了吧？一聪非常棒，谢谢一聪，谢谢。OK， 感谢一聪，也有请一聪暂时到我们的休息区进行休息。想要拿起麦克风说出你的笑话，快点加入你所在城市的中文脱口秀俱乐部。没有俱乐部没问题，欢迎关注 Crazy Love Comedy 拉风喜剧，并咨询线上公开课及读稿会。下一期超放脱口秀等你来见 ，Let's make crazy love。我们最后一位队员，他就是来自47都队的硅谷猛男上杨王。咱们昨天已经计划过了，我们一是不仅要让强的选手上，第二的话，我是希望尽多让不同的演员都能有上台的机会，所以就上也是很优秀的演员，就稿件很成熟。No pressure, but look at his face。帅，你俩像一个模子刻出来的。来，我们站中间。3、2、1，上！有请上杨王登场。大家好，我的名字叫上阳王，来自硅谷。然后自我介绍一下，我是一个 gay， 就是这一种。一段非常精彩魔术脱口秀献给大家。大家反应其实也不用这么大，就是大家知道，就是人口统计学上来讲，5%的人都是 gay。就什么概念呢？就是我们这个场子啊，今天来了100个人，所以除了我之外，还有4个姐妹在哪里？就我知道我这个外貌啊，我这个外貌可能对一些朋友来说，说自己是 gay 有点冲击。就我还要给你解释一下，就像我们这种 man gay 啊，然后我们叫做熊，那种，
就我们就喜欢像熊一样啊，5大3粗，胡子拉碴这样的猛男。简而言之啊，就是跟我一样，我的胸也不小。我给抖一下，抖一下。不好意思，有点自恋，毕竟我也是男人嘛。像我们喜欢那种有胡子的壮汉啊，真的很小众，真的非常小众。所以就很多大家平时习以为常的快乐，我们就感受不到。就比如说大家平时看个什么电视剧，特别是偶像剧，哎，总归会有几款自己喜欢的小哥哥小姐姐是吧？啊，王嘉尔什么之类的吧。所以什么样的偶像剧有我们这样的角色？《水浒传》吗？就我怎么在《水浒传》里感受那种甜甜的恋爱？就你们的哥哥在偶像剧里面是吧？摸头、牵手、愿天长地久。我的哥哥在那边吐痰、抠脚、倒把垂杨柳。我一喊哥哥杀我，他们拎起斧子就来了。电影里面更惨。一般来说，像我们这种胡子壮汉啊，在电影里面只有一种角色，就是反派黑帮老大旁边的保镖。一般就只有一句台词，就是见到主角之后，大哥我上，然后就死了。一共就30秒，你别大哥我上了，你大哥上我呀。真的快乐很困难，快乐很困难。就是我现在连上一个网看 gay 片都找不到干净的网站了。就互联网它总归默认你是个直男。就我上次我朋友给我推荐一个看 gay 片的网站，我打开来，我片还没漏得完，整整2列广告全是性感美女。就那个广告还有声音，你知道吗？就我什么都没做呢，我已经知道他第一个人叫 Rebecca 了。我片里2个男的刚见面 ，Rebecca 已经脱完了。这时候就让想起一款直男他们喜欢玩的一款游戏，叫做《完蛋》，我被美女包围了。我也不知道他们完蛋什么，我就知道，我看个 gay 片，我被美女包围了，我他妈才完蛋了呀！就我不知道那些投放广告的大哥是怎么想的。就你说他投放不精准吧？哎，我上个英文的网站，我看个日本的片，瑞贝卡跟我说中文，他说我老公不在家。我说你老公不在家，关我屁事，又不在我家。就我作为一个 gay 看这种东西真的是浑身难受哦。就我特别想让那些投放广告的大哥也感同身受一下，我特别想报复他们，我也要投放广告，就投放给他们。他们结束完一天辛勤的工作之后，打开自己最心爱的小网站，啪啪2个广告，全我这样的，什么都不穿，我的胸也不小，我老公不在家。我知道非常恶心，我知道非常恶心啊，但就是这种恶心的感觉，你知道吗？而且最讨厌的事情是，他都不给我个关闭按钮，你知道吗？就是这个时候啊，我想起来，哎，作为一个硅谷的高级工程师，我突然想起来，朋友们，网页的代码，你电脑是可以修改的。就我当时学到这个技术的时候，我想，我靠，这也太酷了，我以后就是个黑客了。肯定想不到有一天，我为了看黄片，在黄色网站删黄色广告。就那个画面，就是夜深人静，我一个人没穿裤子，在那儿看代码，把瑞贝卡一个个抠掉。我觉得那个就投放广告大哥他估计也傻了，我靠，这个用户没被我们勾引也就算了，还删我们代码，他也太正直了吧。而且那个大哥真的他的技术不简单，就是我删完他的代码之后，没到5秒钟，他自己还会加回来。我刚请走 Rebecca， 又来个 Lucy 卡，而且我真的是气消了，你知道吗？就是大哥，你技术这么牛逼，你都能检测到我把你的广告删了，你怎么就检测到我上的是3w.hotgayman.com 呢？而且就是
不是我不能被你勾引，但你别派露西卡来啊，你来个陆志胜啊！大哥，你技术这么牛逼，你都可以用 AI 滤镜把露西卡直接变成陆志胜，就真的，你想想看啊，性别转换、变声器、光头特效、胡子特效，哪个现在没有？怎么就没有人做一个功能能帮我一键变熊呢？我真的很想要这个功能，你知道吗？我想要在偶像剧里面感受那种甜甜的恋爱。就有了这个功能之后，我看偶像剧是吧？哎，男主骑车载着可心，可心你爱我吗？然后我的可心在那卷胡子，我可爱哥哥了。哇，真的有了这个技术，不光我能找到我的可心，你也能找到你喜欢的可心。还有你喜欢的可心，可心可以是男人，可以是女人啊，可以是白人，可以是黑人，可以是半人马，可以是土星，就每个人都能找到自己最喜欢的可心。时代的进步应该让每一个人都能找到自己的快乐，是不是？是。谢谢大家。实际上讲这么多，主要是想说，就是我是希望大家都能找到自己快乐的向阳王。谢谢大家。感谢上阳王，现在又到了我们投票的时间了，请大家快速锁票。我们还有最后3秒钟的时间，3、2、1，感谢大家。谢谢。上今天表现很不错，朋友们可能不知道，他们一直说我前2天录制点评的时候特别喜欢上价值。然后今天上直接就是自己把价值上了。我很喜欢你当时说到就是角色兑换，到时候什么这个哥哥你老公也不在我家呀，就是他很放得开，就是我觉得放得开是中文脱口秀演员很需要做的一门功课。就我这样已经放得够开了。我觉得就是你在用非常幽默的方式在表达一个非常严肃的问题，你是用性少数群体的独特视角给我们展示了对于我们来说生活当中看剧也好聊天也好很正常的一个场景，但是我们却忽视了另外一部分人他们在接受这种主流大众文化之下的那种不适应。我觉得随着时代的进步，必须要有像你们这样的年轻人，有勇气、有胆量、有智慧、有才华，把这个话题放在一个更轻松的氛围之下，让大家更严肃的去思考。谢谢。在这个节目录制期间呢，因为节目经费有限，我和上是一间房间的。然后我真的是见证了，就是上每天晚上改稿改得很晚啊，我都睡了，我也不知道那边都发生了些什么啊。你不是都在研究熊的图片吗？因为是这样子，就是上他这个内容啊，他希望让更多的没有知道他这个圈内背景的一些人去接受这个东西，所以他会经常拿他的一些素材给我看，都是帅哥，让我了解一下。他说：“你这个喜不喜欢？你这个喜不喜欢？你这个能接受得了吗？你能接受，那观众就能接受。”所以现在孙刘的 gay 大是最准了，比我还准。经常说，哎，这个人是不是熊？我说，哎，我认识。那个人是不是熊？哎，我不认识，我可以加一下。感谢上，那接下来有请我们的 Richard 和一聪再次回到舞台的中央。好，感谢我们3名队员。那接下来我们的票数即将要公布了。倒数3、2、1，恭喜 Richard 为观众投的队赢得了一名复活的机会。好棒！歌长，尽力了，歌长非常好，特别好，太棒了，很棒。
他们不是为了自己而战，而是为了团队而战，所以我也很高兴，恭喜孙刘的团队可以达到一个复活的名额。对，我觉得 Richard 也是占据了一些先出场的优势。对，大家这个评价标准还没有建立的时候，觉得他很棒。其实，对，上来第一个开场，对，就是很棒，就是很棒。那现在这个压力给到你队长这里，因为你的战队有2名队员现在在待定区，你到底要复活谁？现在就要决定吗？对。我们组被待定的一位是小飞，一位是 Gina。然后 Gina 她是比较新的一位演员，她的稿子储备可能有限。然后如果保留的话，我们选择保留小飞，因为她后面还有更多的稿子可以说。这样对。那我们现在宣布一下，我们每位战队即将要淘汰的队员。四季兜队首先要淘汰的是大蝶，还有张好元。哪儿都有梗队要淘汰的是 Kaki， 观众投的队要淘汰的是 Gina。卡尔，我记得 Kaki 是昨天1v1v1唯一一位女选手，对吧？是的，她是我们队非常重要的女演员。我是特别喜欢看就多样性的演员嘛，然后 Kaki 自己的内容也有很多就是和别人不一样的内容，比如说他讲自己的名字呀或者什么的，所以说他其实还有很多可以挖掘的点，就是说后面肯定是会有更多的成长。但是很不幸，今天易聪没有保护好他。我为了给易聪打气，我们还打赌，他说他自己的票只能到70多，然后我说你可以80的，我们赌80的话就是你给我5块，70的话我就淘汰你。我们现在可以换人选吗？不可以换。其实我现在是懵的，因为我以为上会赢，我以为我只用淘汰1个，现在我队要走2个。我们队大蝶是一名音乐人，他是歌手，他还做舞台剧，他还做脱口秀，他有很多不同的专业。我们希望能够就像上一样，可以看到我们不同的少数群体的风采。我选择了他。另外一位张好元，他是来自西雅图脱口秀的演员，他会说一些一般男生不敢说的段子，比如说性，看待两性的话题，我觉得其实很重要，所以我很希望他能够继续说下去。接下来，全场的观众朋友们，能不能用我们今天最热烈的掌声，邀请我们这4位被淘汰的队员再次登上舞台？大蝶因为他有一个录制，所以他今天彩排录制他不能够来到现场。介绍一下，站在最右边的是 Gina，Gina 是一名非常优秀的物理学博士。物理学博士，告诉大家你有多优秀。大家好，我是 Gina， 然后我来自纽约的拉风喜剧，我觉得非常荣幸，我现在也是我们节目的16强了，我觉得自己非常的厉害，所以给自己一点掌声，谢谢大家。然后我也会经常在线下在纽约做一些表演，所以如果喜欢我的朋友们可以去线下支持我，支持其他的俱乐部的演员，如果你们不在纽约本地的话。好，谢谢大家。我们 Gina 在 Nature 上发过文章的。子刊。谢谢。刚刚在后面我听到淘汰的时候，然后 Rachel 在讲到我，她也讲了很多很真诚的对我的一些赞扬，我就在等她什么时候夸我好笑。她讲了什么？就是她很勇敢，她很热情。我想什么时候讲她幽默，然后希望她能继续坚持下去。听着就不像好话，我当时，我跟你们讲，我当时讲了一个什么话题？其实当时就是，类比了一下男生女生的一些身材、一些身体焦虑什么东西。然后当时现场我还以为很炸，大家笑得都挺开心的。然后今天早上一出票只有50%多人给我投了。然后我想没事，Sean 很强，他应该能给我捞回来。
然后到了刚才演的时候，因为Rachel一上来，我看他在那边卡了一会，我就今天有戏，今天有戏哦，应该走不了，应该走不了。后来发现是这个收音收不到观众的笑声。等到后来Sean上来，我就觉得自己有希望了。我觉得Sean讲的这么炸，对不对？我的这个小红心翻了好几次，我就觉得自己特别稳了。我这下我50多分又怎么样？那观众有超过一半人讨厌我又怎么样呢？我走不掉了，还是苍天有眼啊！就其实我其实挺开心，这一次来这里就参加这个比赛，要认识到非常多非常优秀的脱口秀演员。这样子讲道理，就我讲脱口秀这么久，第一次有女生为我哭啊！不难过，不难过，我还会坚持下去的，还会坚持下去的，好吧？我以为 Rachel 是在为 Gina 哭。为他们3个，我觉得分我2滴，分我2滴，谢谢谢谢。Hello， 大家好，我是 Kaki， 来自硅谷脱口秀。就剩1句了，是吧？啊，那我多说点儿。好，首先呢，我是一个非常懂礼貌的人，非常感谢47能组织这次北美首档华人脱口秀综艺节目，让我能有机会过来被淘汰。然后呢，也是感谢我的化妆师小马克洛伊，然后把我这个土狗打扮成了脱口秀花瓶。然后呢，也非常感谢我的编剧，然后在这2周的时候呢，一直就是辛苦的帮我改稿。我至今也记得他们对我的一句话，说你好好演啊，但是淘汰了，千万不要提为师的名字。所以呢，特别感谢来自硅谷脱口秀的朝阳老师。巴黎脱口秀的没有完，巴黎脱口秀的雨欣老师，还有英国华人喜剧的欣欣老师，然后还有我们的队长波士顿顶好喜剧的 Kyle 老师。以上排名分先后，谁贡献的最多排最前面。对不起了，张扬老师，这里面你咖最小。还要特别感谢一下我的经理 Niki， 他给我批了2天的假。我说，经理你放心，我一定争取早点淘汰。经理说没事，你不回来也行。我觉得我经理呢还是非常的了解我，不管是脱口秀水平还是工作水平。我已经做好淘汰准备了，但是我还没有做好回去的准备。我第1场比赛吐槽了全湾区所有的男程序员，我第2场比赛吐槽了所有叫佳琪的人。你们知道这2个群体的人有多多吗？叫佳琪的可以挤满纽约时代广场，然后程序员可以在广场所有大幕黑了，然后开始骂 Kaki 下去。就是你们知道我现在有多难受吗？我挤没进去，我人都得罪完了。然后你们别看我这样的，其实我是一个东北人。我们东北呢有一个祖训，就是要大大方方的。但是呢，我是一个非常哀的人，在东北连5岁小孩都要比我大大方方的。所以我觉得我能来站上这个舞台，对我来说已经是个非常值得鼓励的事情。然后，谢谢，谢谢大家。然后我是上价值了。我跟脱口秀结缘呢，主要是1年之前，然后我新买辆车抛锚了，抛在了硅谷脱口秀的剧场门口。我就顺便去听了场脱口秀，然后觉得我也能讲。虽然今天呢，我的这个也抛锚在了比赛的现场上，但是我相信我的喜剧生涯会越走越长。谢谢大家，我是 Kaki。感谢 Kaki。今天我觉得不管是哪位选手走，我心里都会很难受。不好意思，因为这是我们第1次办北美首档中文脱口秀综艺。
大家再次记住我们3位优秀演员， 3位演员请来到舞台的中央。Gina、张浩源、Kaki， 因为大家知道很多人不相信我们可以把这件事情做起来。很多人给我发过消息，质疑我的能力，质疑说你从来没有这方面的经验，你还是个女的。我说你们男的不就是喜欢女的没经验吗？对对对。所以但是这些脱口秀演员，他们从7个城市不远千里来到纽约，因为他们相信我们在做的事情。他们来这也没有吃好，也没有住好，有些朋友住的是民宿，天天就是在这吃盒饭，但是大家没有一句怨言。这段请千万不要剪进去。请记住我们优秀的演员，谢谢大家。今天上这个舞台，其实学到了特别多的东西，然后我也知道怎么去提高自己，然后期待以后更好的自己。可能是因为第4面对这么大舞台，可能确实没有发挥好，然后我回去要再继续打磨我的稿子，然后也感谢有这次机会吧。最遗憾的好像是我刚刚。谁跟我偷偷透露了说下周有一个主题是吐槽这个节目，还说吐槽这次活动。我觉得听到这个之后，我觉得很遗憾，我就没有留到下周。海外华人群体，不管它大还是小，我都会做。还有一点很重要的是，我不是一个人。我们拍这档节目，没有任何一个演员是有酬劳可以拿的，包机票、包住宿的地方，然后大家就来了。大家其实都不知道这节目最后能不能拍完，也不知道节目会放到哪个平台上播，但大家就觉得，哎呀，这是档很有意义的事情，我来了，就是这份信任让我很感动。所以我今天就觉得，站在台上的3个演员，他们是冲着信任我、信任拉风文化和热爱脱口秀来的。可是我让他们失望了。或者说他们可以走得更远。OK， 首先恭喜我们哪儿都有梗队4期都对观众投的对的成员们进入到下一轮的比赛。不容易，谢谢你，没有谢谢我。那我们今天下一轮的比赛的赛制呢是主题赛车轮战。那我们的主题赛分成上下半场。上半场的主题是杀死我的恋爱脑。那我们下半场的主题是此地不宜不宜久留。现在请我们的队长跟队员选择谁要在上半场出场，谁要在下半场出场。我觉得我们之前算计了那么久，也没有那么大的效益。要不然这次我们就看各自队员最想说的东西。我们是适合此地不宜久留的。我可以说结婚很多年了，所以没有什么恋爱脑。我已经把此地不宜久留段子昨天讲完了，所以你留不下纽约，我只有一个选择了。我是想讲此地不宜久留。Point。那他你先来，我都可以，就是下面一个好一点。但是呢，刚的自信呢？可以。我的所有的稿子都是讲恋爱的，但是我觉得我要重新写一篇新稿子。那我们冰淇淋就上此地不宜久留，好不好？好。一聪就来恋爱脑，好不好 ？Steven，赵士兵很勇。哎，感谢你的解读。我的天哪！我是打史蒂文正好打史蒂文哦。就我有篇稿，我非常想讲那个此地不宜久留，是讲我去我男朋友家见他父母，但是我要装作普通朋友。我觉得这个，我觉得得让他说此地不宜久留。我觉得没有问题，一定得有。我还有一篇是关于前女友的段子。行，sorry。然后最后我们这个熊猫的话就是 Panda。
主题赛《杀死我的恋爱脑》即将上演，有请陈一佳女士登场。我是一佳，大家好。大家知道洗刷刷第一句是什么吗？是啊。我2014年的 QQ 空间个性签名是受到伤害，我才学会了放下。我真的现在10年过去了，好想有人来伤害我。你怎么2分钟就结束了？我说 Oh no, it's just me, you racist 。我和我老婆想到孩子现在在 childcare， 我就说 Jesus is the best nanny, Jesus is the greatest babysitter。遇到色狼，我要去英雄救美。我说你放开那个女孩。这好笑。我们礼尚往来，今天你来参加我的婚礼，明天我参加你的葬礼。你以前送我上学，以后送你上路。你前面提到3个女明星，杨超越、高圆圆、波多野结衣，这3个女生她们的共同点是什么 ？OK， 我们的票数马上就要出来了，3。